放心吧，今天是顾小姐大婚的日子，所有人都集中在顾宅。我已按照计划买好了炸弹，等时辰一到，顾家上下一个也跑不了。到时候您的仇就可以报了，也不枉这些年我们吃的苦，受的罪了。 陈明，去把炸弹拆了吧。还有几分钟就爆炸了，虽然来得及，但是……走。这不对啊，离我设定的时间还没到啊。 恭喜老大，大仇得报。我说这炸药怎么会提前爆炸？根本就是有人在黑吃黑。不仅如此，我怀疑当年顾梦就是被那个人收留，训练成了杀手。之后的一系列刺杀，都跟那个人逃脱不了干系。实在是太可恶了，这个人到底是谁呢？ 现在只有冬儿见过那个人，他是我们唯一的线索。此事交给我，您放心。尽快。好。对了，冬儿那边一定要好吃好喝的招待好，毕竟梦儿除了我，现在就剩下他一个人了。杜兄放心，一切有我。红叶。 杜鹃，这个幕后黑手害了您，又害了顾家，您跟顾小姐可谓是同仇敌忾了。就像今日你们一起面对我一样，说不定会因此更加亲近了呢。我看今日顾小姐对您依赖了许多，看来杜鹃这一刀没白啊。这一刀。 日后再找你算账。哎，督军，我这可是在帮你啊！别看这血流的虽多，但是这伤口却只有浅浅的一层。古有烽火戏诸侯，博美人一笑；今有督军挨一刀，获美人信任，这不值得吗？知道你献计有功，赏。多谢督军，来。<笑> 这么晚了，你要去哪儿？当然是去睡觉。床不是在那边吗？我去客房睡。你不是说会对我的伤负责，不管我了？那是因为你骗了我，我以为你的伤是我造成的，结果都是你自己一手策划。你果然听到了。没错，我全都听到了。小红叶，你不是说我是你的枕边人吗？可你连枕边人都这样算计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 对不起，这次是我太心急了。我看你忘了我，又很害怕我，我不想再一次失去你。夫妻之间最重要的不是信任吗？爱难道是要靠欺骗跟谎言来维系的吗？骗子，骗子！ 居然用这种招数欺骗我！明天我就搬走，会自己的家，再也不要见到他了。夫妻之间最重要的不是信任吗？爱难道是要靠欺骗跟谎言来维系的吗？如果没有谎言和欺骗，你还会在我身边吗？
别怕，有我在。我才不怕呢，你这个骗子，不要靠近我。是我怕，你陪着我好不好？啊，你想救你想想我。因为我对你的情谊山高水长，所以我宁愿你将我遗忘在脑后，也不愿你想到我而悲伤。这是莎士比亚的，是四行诗，是你最喜欢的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们是夫妻啊，所以你喜欢听什么看什么做什么我都知道。那你还骗我，算你门子福气。墨儿，这一次我知道错了，我只是一直想守护在你身边。逗你的，其实从你进门开始我就原谅你了。我知道你是因为我想不起来我们相爱的事情，所以说才会想出英雄救美的招数。现在我才算是真的有点相信你说的话了。你看这个书签，跟我身上的一模一样，还放在我最喜欢的书里。我以前一定很爱你。正是如此，我才更要向你道歉。对不起，墨儿。我萧红也发誓，从今往后，不会再让你受到半点伤害。都说原谅你了，还读不读诗了？不读我睡觉了。我读。我是说，如果。你都到此时，而那时我也许已经化为尘土，你千万别念到我卑微的名字，让你的爱与我一道羞于棺木。原谅我对你的爱是在欺骗的前提下，但是我对你的爱都是真的。红叶，醒了，不多睡一会儿。我是因为看你醒了吗？我看你最近都没睡好，我已经差人准备一些安神的法子，再熬下去黑眼圈都出来了。快喝吧。督军，有点事情等您去处理。我去去就回，乖乖喝完不许走。这是根据东二供述所画的点燃炸弹男子的画像，看不清脸，但是好像戴着一枚特殊的戒指。这个戒指我好像在哪儿见过。你是？嘘，
在这凌乱的房间，头痛又好一些，却控制不了思念，没情绪没直觉，幸亏累又走又停歇，一遍遍回想那些没实现的誓言。